记者卧底接英国会议员妻卖淫。今年5月才当选英国下议院议员的保守党党员威特利，这几天成为镁光灯的焦点，但不是因为他问政犀利，而是记者放蛇拍到他老婆卡拉卖淫实录。威特利10年前到巴西出差时认识当妓女的卡拉，两人7年前结婚，但卡拉2007年回到巴西，去年才重回英国帮丈夫打选战。不过原来选举期间，卡拉白天帮老公助选，晚上就以不同花名在3处妓院轮流接客，夫妻俩各过各的。上周五，记者假冒嫖客偷拍到卡拉卖淫过程。他首先非常专业的介�绍各项服务价码：半套30英镑，口交40英镑，全套70英镑。之后大方来段脱衣舞暖场，还迫不及待帮记者脱裤子。记者目的达到，赶快绕跑。记者拿着卡拉的卖淫实录找上门给威特利看。威特利看了大吃一惊，急忙撇清不知道老婆卖淫，还说两人2月已经分居。这起丑闻不但让威特利颜面无光，首相卡麦隆也很头痛。东新闻综合报道。